在零下30°C的松树林深处，暴风雪正肆无忌惮地咆哮着。此时正是野外探险的最好时候。男人在冰天雪地中发现一处破旧的小木屋，不仅可以躲避风雪，依偎着温暖的壁炉，也让他感受到一个人独处的快乐。灰蒙蒙的天空，挂满冰晶的树林，无不透露着这里极寒恶劣的天气。不过对阿强来说，正是考验他野外生存技能的最佳时机。他手持雪杖，背着行囊，穿梭在风雪之中。寂静的树林只能听到风声和他双脚踩在积雪上的吱吱声。在树林中走了2个小时，阿强四肢早已冻僵，雪也越下越大。幸运的是，一处小木屋及时出现在眼前。他慌忙走向前去查看。虽然小屋看起来有些年头，不过里面却很整洁。好心的木屋主人一定在离开的时候把这里打扫了一番，方便有需要的人住在里面。阿强决定今晚就在这里过夜，纵使风雪被阻挡在外面，此时的小屋里一样很寒冷。好在厚实的壁炉还能使用，把里面的木灰清